我在聆听，这苍劲的旋风自九州伊始便从未停止。幅员辽阔的北疆东境，在岁暮之际荣华盛放，坠在广袤的白灼大地。有温度的冰雪让冬天从这里开始。我在冥思，追溯生命之源，五色璀璨凝冰暮雪，蕴藏旖旎，承载文明血脉。我在寻找，穿过童话般的梦境，听见鹿鸣声声，飞鸟振翅翱翔诗意，走兽奔月寻踪秘迹，恪守自然的法则，传承生命的敬畏与勇气。我在感受炽热的篝火，伴着古老的历史民谣，点燃了北方的冰雪激情。在触摸雪漫苍穹的烟波浩渺中，连绵雾凇与长风共舞，镌刻着北国的乡情。我在见证一种北方特有的冰雪赋予的色彩，冰冷与炙热，传统与异域，运动与激情，加油，静怡与灵动。我在呼伦贝尔等你，等一阵吹醒冬季的朔风，做一群不远万里的来客，去看冰雪的浪漫，寻找寒冬里的激情，触摸历史留下的痕迹，探访极地塞北的文化盛宴，漫享七个月的银色长冬，体味北方质朴中蕴含的越冷越热情，尝尽各民族传承的美食味道，一起在呼伦贝尔草原上热闹过大年。万物的笔触在山河间播撒，周而复始，生生不息。相约2024十四冬，呼伦贝尔大雪原等您来。